大家好，今天我们来聊一个比较有意思的话题就是从一个普通人的视角，怎么样的去逐步的理解和升级自己手头上的 AI 工具，然后过程当中呢，也会涉及到很多各种不同形态的我接触到的一些 AI 工具，然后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呢进行一个选择。那首先呢是最简单的一种形态，大家用的也比较多，就是登录到我们信任的某一个AI 的大模型的这样的一个网站，或者使用他们对应的手机端的 APP 进行一个输入输出式的一个对话。比如我们在这里输入 Hello World 它一定会告诉我一个答案然后在这个阶段呢，其实不需要有太多的技巧，就是平时你是怎么使用搜索引擎去提问题的，那你就怎么样去跟 AI 的这个工具进行一个对话然后虽然你用的多了以后，你会发现一个问题，就是如果你想让它给你一个更高质量的一个答案，那么你是需要去优化你的提问的这里我们就会接触到第一个可能专用名词，叫 prompt 工程就是提示词的一个优化。那这个其实比较好理解，就是你的问题越具体越准确，你对你要得到的答案的描述越精准，知道你想要什么，那么 AI 就会更快的理解你，给你一个更高质量的答案那除了这个之外呢，你可能会碰到第二个问题，就是我们日常的工作生活不可能仅仅只是这种文字形态的一个问答，那我们肯定会涉及到说，我想让它帮我去认识一些图片，产出一些图片然后上传一些文档让它能读，甚至音频视频这样的一些格式，它是不是支持的呢？这就涉及到了就是选择 AI 的第二个能力，就是它的这个多模态的支持情况是什么样子的，它是不是支持我们刚才提到的不只是文本形态，这个多个形态的内容的一个输入和输出那这是我们在选择不同模型中的一个判定。那目前呢主流大模型基本上都有这样的能力，但是不同的模型呢，它的能力偏向是不一样的。比如说 Gemini 它可能它的图片生成的能力是非常的强的，而 Cloud 呢，它的对于这个文本这个编程领域是比较强的，所以这是我们的一个选择。那除此之外呢我们还需要去理解一个东西，可能会在这个阶段对我们去用好 AI 会是非常有帮助的，就是关于 AI 的记忆。那在这种模式底下呢，现在我们演示的这个案例 AI 的记忆通常是限定在我们当前的这次绘画当中的也就是我们在 Hello World 里面的对话，如果我们新起了一个对话呢它是读取不到上一个对话的这是有利有弊的当然利的部分呢，就是说当我们发现这个 AI 也不知道问到哪去了，它就回答质量越来越低的时候，其实我们是应该开一个新的窗口，然后日常使用的习惯呢，应该是专有的问题呢就一个窗口解答完，然后有新的问题呢新开一个窗口那基本上掌握模型选择的一些基本的技巧知道怎么优化自己的问答然后去知道怎么去管理好当前的这个模型的它的工作环境和它的这个就是上下文的这个环境，那你就可以在这个形态下把它用得很好。但是这里面还有些问题呢，在这种形态下是没办法解决的。比如说我们想让它去一步步的辅导我们去完成一个小红书的发文章，它能做到吗？它可能会把步骤吐出来，然后让我们一步一步去对照的去做，那这样显然是有点蠢的。那我们这个时候就可以发现有第二种形态的工具存在它通常是以一种插件的形式，比如我们在浏览器环境底下，它就是一个浏览器的插件对应的还是可以选择不同的模型。那这里我们还是沿用 Cloud 的这个模型那会有一些什么样不一样的呢？我们用实例来做，就像刚才我们提的这个问题那我们可能说要跳转小红书，并指导我发布一篇文章我们来运行一下，看一下到底有什么样的一些变化。那首先呢，它是在提示它在 work， 然后第二，它按照我的指令呢跳转到了小红书，到了登录的这个界面卡住了，然后它在分析它拍了一张界面的照片它其实是为了拍照片之后来识别这个页面上的元素有些什么东西在它理解之后呢，它可能也会往下去滚动，然后去拍第二张照片，然后找到入口，然后再去进行下一步的这个指挥可能让我们去登录之类的这种然后第一步、第二步、第三步。那这个环境底下跟我们刚才说的那种对话有一个明显的不同是什么呢？首先呢它的工作环境的上下文发生了切换，刚才我们是一个个的绘画，然后呢它现在是相当于跳转到了我目标的界面，整个这个东西变成了它的一个绘画的一个环境了。然后第二个就是它的权限是不一样的
刚才我们在单独一个应用底下，它是没办法获得我们整个浏览器的一个权限的。比如说跳转到某个页面，读取其他页面的这个信息，它是做不到的。那当它以浏览器的插件的形式存在，它的权限其实是提升了的。它现在你可以理解为，我们给这个 AI， 虽然 AI 本体用的这个没有变化，但是它拥有了浏览器所有能做的事情，它都能做。比如说我们要截图，跳转到某个地方去识别某个地方的信息，它都是可以去做到的。那这样子呢，其实是可以帮助我们去辅助我们在浏览器的一个环境底下去做很多的事情啊。那既然浏览器可以有这样的一个插件，我们常用的一些工具是不是也可以这样去做呢？当然是可以的。那我们再切换到 Excel 的一个场景，然后Excel 呢也是我们平时用的比较多的那你可能有一个问题是说，我知道基础使用，但我不知道一个 Excel 的一些高级用法那怎么办呢？那如果我们集成了之后呢，它也可以以一个插件的形式存在我们会多一个窗口出来它集成了一些 Excel 专有的命令。那我们可以怎么理解它？跟刚才的那个我们浏览器插件是类似的。首先呢，它的上下文环境、工作环境和它的记忆发生了变化。它现在所持有的这个环境其实就是 Excel 我们当年打开的这个表格。然后第二个，它的权限发生了变化。它拥有了什么呢？它的这个宿主环境变成了我们 Excel， 也就是说它能够理解所有 Excel 的高级的用法。那这样给我们带来一个便利，就是我们可以用自然语言去让它完成我们想要的一个步骤。只要Excel能完成，虽然我们不知道它的高级指令是什么，它可以去做。我们举个例子，我们假设在这个地方这个地方是一个学校的培养方案的一个表格。假设我们想汇总一下整个这个培养方案里多少学时和多少学分，那我们可以直接就用自然语言去进行一个提问了，来得到一个答案。我们可以说汇总下总学时和总学分。那在这个里面呢，其实它是需要去调用到 Excel 的一些汇总的一些命令和指令的如果说我们不知道这当然是命令，这个指令有的也是高级的指令，你不知道，但是呢，其实你描述之后呢，它就会自己去寻找调用并进行一个完成。我们可以看到它已经汇总完成了，总学时是多少，总学分是多少，然后还有一些其他的东西这也告诉我们一个应用的一个场景比如说这是一种就是基于我们当前的页面的，你当然也可以用它去生成你要的一个表格。比如说帮我生成一个学生信息的一个表格的模板100条数据，数据是随机的，它也可以去立马的去调用这些指令去生成Excel 的一个应用。目前 Cloud 呢是支持 Excel 还有那个 PPT 两个软件的一个这种集成的方式，但是呢这两个都是付费的一个能力。然后我们再来看另外的一个场景这是另外一个软件叫 Obsidian， 它是用来写这个文章的平时我们可能会有一些学习了写一些总结之类的这些东西就会常用到。那当它也集成了这样的一个工具之后，会有一些什么样的想象空间呢？就比如说以这篇为例，假设我们想要去学习这个英语的时态，那我们其实就可以让它限定这个工作环境，在这个文档里面帮我总结下英语的时态。我们也运用一下那个 Propo 的优化我就描述一下我要表格形式输出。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它发生了什么。那同样的跟我们刚才的那个插件是一样的，就是首先它的一个工作环境发生了变化。它目前它的上下文呢，它是持有了我们整个我自己写的文档库的所有的这些文档，它瞬间它都全部能够读出来。然后第二个呢，就是它的一个能力也发生了变化，因为它的权限它是依附于我们 Obsidian 的这个软件的，所以说 Obsidian 它私有的一些高级的用法，它是全部都知道的我们看它已经生成了在这个过程当中呢，我们问的越精准，范围越小，问题越确定，输出越确定，那它的时间就会越短。如果你是跨着多个文件去进行总结，或者是调用的工具比较多，那可能你要等待的时间就会长一些那这种形态呢，就是对于越确定的一些事情呢，我们可以完成的越快比如说之前我们没有这个工具的时候呢，我们需要去自己总结，然后一个个的去填写。那现在呢，我们可以直接生成一版，省去我们查询的一些方式如果说对它生成的有疑问，我们会直接对话然后进行调整这样就可以提高我们的一个效率。然后另外像这个编程的这个领域，其实最早出现类似的这个辅助工具的那它一样的
它的这个上下文工作环境就切换成了它能瞬间读懂我们所有的代码啊，可能比你还了解。然后呢，你就可以它又赋有了整个这个里面的所有的知识，那它就可以直接帮我们干活。比如这里有一个报错，那我们直接可能通过自然语言让它去帮我修复啊就可以了，它就可以帮我们去修复这样的一些问题。那我们小结一下，停顿一下，就是小结一下当前我们讲这种形态，它其实是以一种插件的这种形式存在的。它从原来我们的 Web 端的这样的一个服务呢，可能已经切换到我们本地的某个应用了。然后它扩展了什么东西呢？首先，它让我们的这个 AI 工具呢，瞬间就拥有了一个工作环境的记忆啊，也就是我们的代码或者我们 Excel 表格。然后同时呢，因为工作环境的一个变化呢，它还能拥有一些很强的能力啊，就是我们当前这个软件所有的高级的这些能力呢，它都已经具备了。所以呢，我们就可以用自然语言来完成一些高级的操作啊，或者说一些很费时，之前我们这种拷贝 copy 的这样的一些工作呢，它就可以瞬间帮我们去完成啊，这是这样的一种形态。那这样的形态呢，再进一步的升级会是什么样子的呢？啊，我们会发现，刚才我们所有的这些工具的部分呢，都是它的一个权限，基本上都是要不就局限在某一个当前的这个软件里，要不就局限在这个我们的一次绘画中。那假设我们想让它生成一个什么文件保存在我本地，它是没办法直接自己去完成的。也就是说，意味着我们可能只要再进一步的提升它的上下文的工作环境空间，以及提升它的拥有的权限，那它就可以干所有的我在电脑上可以干的这个事情。那我们怎么来理解这个事情呢？我们来切换另外一种形态。那什么形态下它会拥有这么高的一个权限呢？基本上就是终端啊。其实在我们计算机最初的时候是没有任何的 GUI 的，就是刚才我们看到的这些软件的操作，它都有一个操作的界面让我们去点击去选择。但是在最初的计算机的部分呢，它其实就是一个命令行的这样的一个工具。那在这种形态底下会有什么不一样呢？我们来试一下，还是输入指令，然后进入到我们的这个模型的这个界面里面啊。然后我们也可以进行 Hello World 的一个输入和输出啊，它一样会给我们一个返回啊。其实我们看到，除了图形界面之外的部分呢，它的能力是非常强的啊。首先，它拥有了我们计算机所有的这个权限啊，它能知道我们的电脑里面装什么软件啊，什么时候，然后你的这个整个的角色就发生了改变啊，你就像一个总工程师。然后来指挥这个 AI 来操作你各个软件进行一些协作的部分，然后来完成一些任务啊。那在这种形态底下呢，你就会有很多的遐想，比如说我的工作的流程是一些固定的，我日常的写文章，我就写周报，我就分1、2、3、4步，对吧？然后写完周报以后，我要发送出去，那你就可以用文档的形式把你的步骤写下来，然后呢，把它封装成一个 skill， 然后内置给告诉这个 AI 啊，你只要执行在这个场景底下，你就必须要先按这个执行一遍啊，那它就自动化了。那恭喜你，你就完成了一个 scale 的封装。那在这个地方是可以创建的。那创建完之后呢，其实你可能一个形态呢，你是可以用于多端的啊，比如说像 Cloud 这个底下，它现在已经支持，你可以直接的去在这里创建 scale 跟加载 scale 啊，那你去理解它就是。它并没有多复杂啊，它相当于你把你的工作流进行了一个封装，然后呢，把它内置给了你的，当成一种记忆，然后内置给它，让它在每次在这个执行的时候呢，都要去了解这个东西，先执行它，啊，这部分就完成了。然后呢，你会发现AI 呢，它确实很聪明啊，它能够理解人类所有现在公布出来的这些个信息。但是对于一些软件它自己封装的那个部分，比如说我们 Photoshop 怎么去制图， Excel 怎么去做这些计算，它其实是没有办法很100%的去做到这种操作的。那另外的一种形式是什么样子的呢？我们在我们总工程师的这个视角底下，我们回到图形界面啊，这里面就介绍它另外一个能力啊。当我们把我们的所有的各种场景下的经验封装成 skill 以后，是可以去看到我们有些什么样的 skill。那同样的，如果我想去让 AI 去操作我的某个工具，只要它支持了，那我们就可以通过 MCP 啊这样的一个能力啊，去让它执行更细节的一些操作。我们举个例子啊，像我这边已经装好了
像 Figma 呢是这个软件开发当中去设计常用的一个软件，然后它有很多很强的功能，然后我们已经把它集成进来了。那集成进来了有什么样的好处呢？假设我们要去完成一个设计，假设就像这样，设计师在 Figma 上完成了这个设计，我们想要做到一个精准的页面的还原呢？以前你可能说我截个图给 AI 吧，你帮我跑一下，然后生成一个界面，那它是没有办法100%的很精准的去还原它的这个也依赖 AI 的能力。那如果说你使用谁能够更精准的去识别它呢？当然是这个设计工具自己。所以呢，我们只要把这个地址贴给它，然后你说帮我实现这个界面。当然你可以去固定你的输出，你可以说使用我喜欢 Tailors、CSS、HTML 和 JS， 做简单的交互然后呢，它就会去跑。过程当中呢，因为你通过了 MCP 去你可以 MCP 这个东西是一种协议，你就可以简单理解为，当你涉及到要用到 Figma 相关的一些能力的时候呢，它就交给 Figma 自己去做，然后做完了给你返回就行了。那这样子的话，我们可以看到它调用了 Figma 的这样的一些能力，它自己在跑，在生成然后你要生成东西越复杂呢，这个过程当中它消耗的就越大，然后等的时间就越长大家可以看到我的这个模型其实是有使用的这个部分的 content 的部分，其实你就可以理解为它的上下文就是它的记忆一般来说呢，这个你要执行高级推理的时候呢，都是需要去付费的。然后像 Cloud 它就会有一些限制。我们现在你可以看到它在跑，然后我当前的5个小时呢是消耗了13%，然后我这一个本星期呢其实已经用了68%了当然你超过的时候，你就只能等待下一个月或者升级你的服务。所以在这种模式底下，它其实就相当于高级推理，它是比较的吃这个内存的。我们来看一下它在转换，然后在做这个事情。然后其实这个过程中呢，就是一个等待的一个过程。你要时间越复杂，要等的时间越久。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它实现之后的产物的结果大概是这个样子。它基本上来说呢，就是按照你的这个设计稿进行了还原，然后有一些简单的这种操作的步骤，你只要定义了，它都会实现。我们来对比看一下基本上可以来说是实现的非常的精准。也就是说你的大模型很聪明，拥有泛化能之后，但是你要再去实现一些细节的功能，可能自己的软件会更加的清楚这个时候你就是通过类似于 MCP 的调用这样的一种形式去使用到更细节的一些能力。那当这些东西去做完之后，其实你刚才已经完成了一次 Web Coding 就是我不会编程，但是我已经把整个这个界面的东西去实现了这是一种形态的部分。其实到这个阶段呢，其实AI 已经拥有了你整个电脑的一个操作的一些权限那剩下的部分呢，就是你怎么去编排，怎么去组合。那我们再来通过N8N 的一个图，当然它描述的不是这个事情，但是我们可以用它来简单的去理解一下，在这一阶段的升级当你能够去完成这些步骤的时候，其实你就是在逐步的封装自己的一个 AI 的 agent 就是一个智能体。那这个 agent 里面包含什么东西呢？底座的这个模型，它决定你的大脑聪不聪明你能不能够识别动脉态的一些东西。然后呢 memory 就是说你怎么样去管理它的这个记忆并不是说你塞的越多越好，因为你越多的话，它可能有一些信息会影响到你的无关的信息，反而会让你的那个回答的质量下降所以你要控制好你的 memory 上下文的这个部分。然后当它执行到一些更具体的刚才像我们 Figma 设计实现这样的东西，那你要去定义好它去跑到对应的调工具。然后最后呢，会有一个 output 的一个解析，也就是说你对于你解析出来的东西是什么格式然后怎么样的一个东西要有一个更清晰的定义。然后另外呢，对于他自己理解不了一些东西，你如果不希望他自己去乱猜呢，你可以去定义它的一个方式，比如说到底是网络搜索还是使用你提供给他的一些私有数据。那整体的这些东西你都能够去做一个编排的话，其实你就完成了自己的一个 AI agent 的一个开发。市面上呢，大家可能看到很多的公司呢，也是在做这个事情都是声称自己在做这一层的 AI agent， 然后让你能够方便的去调用。然后其实到了这一步呢，其实就是已经到了比较完善的一个步骤，现阶段我们能接触到比较完善的一个步骤。再往下呢，你可能就是要考虑多个 agent 的去编排，去完成一些任务，然后把它们能够串联起来整体的这样子的，你就基本上就是
可能从你初级的对话到你后面工作流的封装，以及它细节的一些东西呢，都会涵盖在里头。那最后呢，我们可能要关注到一个问题，就是假设这些都很美好，假设我没网了但是我 token 没有了，那怎么办？这个地方呢，可能就大家会涉及到一些本地的大模型的这个情况。其实我最近呢，也是在试用各种不同的这个模型我们以这个最新发布的这个千问3.6 35B 这个模型优化版4比特的这个来试验一下我们如果是在无网的环境底下，理论上来说呢，你的大模型可能就没有用了。但是在这个情况底下，如果我们本地部署了这个模型的话，其实还可以进行正常的对话的。我们可以使用看一下介绍下你自己。我们看一下，它其实和我们的chat 是没有太大的一个区别的。然后只不过它能够跑什么样的模型呢，取决于你的电脑的性能是什么样子的。这一块呢，其实大家了解一下就好，因为它的投入产出比实在是如果对于个人来说，普通人来说是不太值当的可以看到我这台电脑的这个配置呢，其实是比较高的就相当于我是有96G 的一个内存，但是即便我在96G 内存的这个情况底下然后我们去跑的这个模型呢，基本上稳定能跑的呢，也只有千问3.6的 35B 这样的一个。最后呢，我们对今天讲的东西做一个总结。对于普通人的视角来说的话，怎么样去理解和升级自己的 AI 呢？其实就是用到什么，关注什么，学习什么。然后对于有些东西大家提的比较多呢，也不用去跟风去学。比如说提的很多的像 Skills Prompt 的工程的优化呀。那像 Skills 天下 Skills 如过江之鲫你要一个个去看，那是完全看不过来的。你可以去看几个优秀的，学习他们就是编写的这个范式，然后来沉淀自己的，因为他的也不一定适合你然后另外一个想聊一下的点是在于说，我们怎么用好自己的手头上的这些 AI 工具呢？那其实可以用一些我们提到的关键词来进行一个串联。首先第一个呢就是 prompt 持续的去思考我们怎么样去提出一个更精准的问题，然后怎么样更简洁精准的去描述我们要的那个产出物。然后第二个呢是 context， 也就是我们一直在提的上下文的这个环境。当 AI 给你的这个答案你觉得不符合你的预期的时候呢，你要考虑一下你现在让它运行的这个环境是不是对的，你有没有给它足够的上下文的一些信息然后有没有很多跟它这个解决这个问题无关的一些信息去干扰了它的一些回答。然后另外一个呢是多模态多模态其实是个泛指它其实指的是我们在完成任务的时候，你要知道哪个模型去解决你这个问题是最强的，那你要选对模型。然后最后一个呢是就是关于一些扩展的功能当你注意了上面所有，它给你的答案还是不如你的预期的时候呢，那你这个时候要考虑是不是你的问题已经相当有一点复杂度了，你可以通过 MCP 或者是其他的定义好一些 skills 提供给它，让这个 AI 呢能够更好的处理好一些细节的一些问题这就是用好 AI 的我觉得最重要的一些点。然后从我的视角来说呢，现有的这些 AI 工具呢，至少有3个方面的用途。第一个呢，对于你很熟悉的一个领域呢，你可以把那些重复性的一些东西呢，都把它流程化，然后交给它去处理，那节约你很多的时间。然后第二个呢，对于你半懂的一些领域，那之前可能有些东西是其他同事帮你去完成的，那你现在你只需要定义好你的目标，然后可以让 AI 去承担那部分的工作，那整体达到一个满足你要求的一个结果。然后最后一个部分呢，就是对于你完全不懂的一些领域，你去学习 AI 是一个很好的工具它可以24小时不间断的不会烦你，然后去提问但是这个时候呢，你要时刻保持警醒，知道它给你的答案是保有质疑的这样子可以加快你的学习的一个进度。好，那今天讲的东西就这么多感谢大家观看。